陈娟，土家族美女，擅唱情歌，一人是两角，变男变女只在转瞬之间，唱男男有情，唱女女有意啊，绝。哦吴家有条亲江火泪，他的形象有这样的反差了。清江的脸多比浪花贵，人美歌美，真的配上四个字，色艺双绝。婆婆你呀，有一把锁脱两锁，弄得那个窗儿两颗破牙破。一歪就歪，那个不隆来呀，剩下的事情呐，我就哪个不好说。船儿它飘过了几家坡，嘿，进来一儿说，哎呀，他不要怪我，哎，进来一儿说，进来一儿说。我会永远记住杨梅的歌开完你的表演，我觉得网上什么所谓的女汉子都弱爆了。你为什么会来参加达人秀？因为我一直特别梦想这个舞台。你好厉害！哎，你笑起来还有别走另外一种风貌，特别有趣。谢谢。那你的梦想是什么？我的梦想就是因为我觉得我们那儿土家族歌曲特别好听，我就想如果我可以的话，带着我的歌声唱给更多的人听，能够带着歌声走遍世界更多的地方。Yes， 谢谢。